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赵阳，今天要来给各位介绍的是这个我们 macOS、哦、就是所谓苹果电脑的作业系统，它如何来做这个备份。那介绍这个 Time Machine、哦、这个是它内部的一个备份的软体，当然它不只可以备份资料，也可以备份整个系统。那万一你要重灌的时候，或者是说把这台电脑的资料转移到别台电脑，甚至于复原之前的版本，都是可以的、哦、那首先我们打开这个设定、哦、系统片段设定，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这里有个时光机、哦、点进去。那当然第一步我们可以看到左手边这边你可以勾选自动备份、哦、OK。 那现在我们要接外接硬碟，那一般比如说我们这个选择备份磁碟，那这个备份磁碟是各位要注意的是你外接的硬碟，或者是说 NAS、哦、那个 NAS 系统、哦、或者是外接硬碟，不管是什么样子，那当然容量是越大越好、哦、因为你有可能要还原备份整个系统，那不只是 APP， 还有你之前作业的一些资料。那这里要特别注意的是，你第一次设定这个备份磁碟的时候会要求你格式化、哦、那个格式化你就不能拿去给其他的电脑用，那除非是苹果电脑它才可以读取、哦、因为它是会格式化成苹果的作业系统的档案格式、哦、那拿到 Windows 上面一插是读不取的、哦、除非你有另外安装这个 APP 的软体、哦。那这里右下角有一个选项，那选项我们就可以看到，这个就是说要排除，譬如说那有什么备份要排除呢，或者资料要排除，可以从这边设定。那首先我的建议是这个譬如说你有安装虚拟机，不管是哪一种虚拟机，它的备份最好是不要，因为它小则十几 G， 大则可能四五十 G、上百 G 都有可能，那看你自己装了多少的容量。好，那从这边排除，那这边也可以选择这个使用电池的电力运作时备份、哦、当然这个是不建议，因为这笔电的话一般的容量是会电池的电力是不够的、哦、OK。 那再来就是在选单中显示，这是时光机、哦、这个是在 menu 上面会有显示、哦、那再来就是它是可以自动备份的、哦、就是所谓它资料如果改变的话它会自动备份，你不用去担心它有没有备份，或者说磁碟外接磁碟插上去之后它就会自动备份、哦、那第一次备份的时候，第一次、哦，各位要注意的是它可能会备份数个小时之久，看你这个电脑原本的使用量多大，它就会备份比较久，那再来它的备份就不会跑那么多。好，那接下来第二部分我们就来看一看实际上怎么去回复这些资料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荧幕的画面、哦、那我们首先可以看到我现在有接一个这个外接的磁碟、哦，那它的名称是 Toshiba、哦、EXT。 那它如果是变成是 Time Machine 的备份硬碟，它这里就会显示成绿色、哦、一个时钟倒回转的这个图示，那就跟这个 Time Machine 的这个图标是一模一样的、哦、那我在那边也在 menu 这边也打开了这个显示、哦、我们点一下，那可以看到这边有它最新的备份的日期。好，那如果说我们要把以前的资料捞回来，那就按这个进入时光机，或者说立即备份，它就会跑了。啊，比如说你有作业一段时间，那如果我、就看个人设定的选择了哈。比如说这个设定，我是没有勾选自动备份哈。OK， 那这边也会显示它的容量。它、哦啊、这边也会显示这个时光机保留什么什么、哦、那可以看到这个东西、哦、那排除的方面我们刚刚已经有
有这个解说过了哈，就按这个加号或者说取消掉，点选之后再去把它剪。好，因为我有装虚拟机哈，所以就把它排除掉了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再来看看，那进入的话，比如说我们会把资料之前的备份的资料，等于某一个版本、某一个时间点的拉回来哈，就按进入时光机，啊，那它就会进入到时光机了哈。那你可以从这边去选择前几天的日期哈，那这样动画就会一直拉、一直拉、一直拉。或者说直接从这边右手边这边的日期都可以选择。那譬如说我们选择是11月份的啊，它就会跑跑跑啊跑啊啊啊。譬如说哦，我是这个截图哦，这个截图，那选好了之后我要干什么，回复哦，或者是多选哦，单选都可以，我按回复，或者说直接用拷贝的方式哦，那我们按这个哦，回复，噔噔噔噔噔，哦，它就会跑了。OK， 好，哦，那我们看到现在桌面就回复回来了，哦，一张这个。OK， 那在这个时光机要特别注意的地方，除了刚刚说的，就是说它格式化之后不能用其他的这个电脑可以使用之外，哦，另外呢，它还可以做这个系统的回复，譬如说你升级的版本，哦，或者那你不喜欢用，那要回复到以前的版本也可以。那首先是要关机，哦，那关机之后，在开机的时候，如果是 Intel 的话的机型，哦，苹果电脑的 Intel 的机型的话，你要按住 Command，哦，按了开电源键开机之后，按了 Command 加 R，哦，加 R 键，它就可以进入到回复的画面。那你再选择这个从这个时光机回复就可以了。那如果是 M1、M2、哦，M 系列的晶片，你一开机的时候就是要按住电源键，哦，按着不放，哦，直接让它出现画面，出现这个设定的一个图标，哦，然后就可以进入到回复的画面，哦，那之后怎么去回复就其实很简单，就是按下一步下一步下一步啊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今天就说到这边，各位记得订阅哦，拜拜。